任小月，你这样绑起来是没有用的。我看看能不能修回去，这样还能用一段时间。哪有那么好修啊，又不是你这样绑几下就可以了。这个篮子还是以前外婆做的呢，你先试试。这个给你，我去山上摘点树叶，晚上做树叶豆腐。怎么突然要做这个？你不是说没吃过吗？总要摘点给你尝尝啊。跟折纸豆腐差不多吗？那是甜的，这是甜的。小心一点。和忧愁，给你我为自己倒流的所有。给我你带着微笑的嘴角和眼眸。给我你未经雕琢的天真和自由，给我你最最珍贵所有的所有，给你我义无反顾的长长。小月，拿个篮子。这个叶子就能吃啊，都要摘下来吗？这个摘下来其实也没多少的。这个叶子怎么都是虫眼，应该不能吃了吧？可以吃的，有虫眼和原生态的东西嘛，大家都抢着吃呢，洗干净一点就行了。那我等下来到河边去洗好了。可以了，你先去洗吧。嗯，洗干净一点。爱转千回的喜乐和忧愁，给你为我做的白了头。
子都修回去了。啊，路上捡了个竹子就把它修回去了。我都不知道你还有这个手艺。这个又不难，看一下就会了。来吃吧。那今晚就吃这个了。嗯，我随便吃什么都行啊。